县长徐祯蔚受邀参与了寿丰乡部落事务组长会议，而在寿丰乡部落头目、妇女干部、家政班长以及乡长刘耀宗的见证下，由寿丰乡总头目林荣源颁赠县长金赞奖的讲座，肯定徐祯蔚县长带领县政团队为花莲努力打拼。从寿丰乡总头目林荣源手上接下金赞奖讲座，县长徐祯蔚五日受邀参与寿丰乡部落事务组长会议，在寿丰乡各部落头目、妇女干部、家政班长及乡长刘耀宗见证下授奖，肯定徐祯蔚带领的县政团队为花莲努力打拼。徐祯蔚表示，很荣幸获得肯定。花莲目前还有20个重大建设还在进行，对于寿丰乡也规划了亲子老少馆，期盼打造老少共融的空间。由于我们在地的士绅，我们的县长都非常重视我们地方的发展，所以我们有一些经过讨论之后呢，有一些我们需要做一些致赠，表示致意这个感谢我们县长，还有我们地方的士绅的这种重视，对地方建设的重视。对于在这一块土地的努力成长，或者是对于在这一块土地的建设，我们都齐心协力起来。今天真的很荣幸啊。很荣幸获得这个我们的金赞奖，真的是我想好开心哦，因为不分青红皂。这样对是对不对？然后这个是各位真的，我今天可以跟他炫耀一番的哈。谢谢大家给曾蔚这个荣誉。那刚才其实曾蔚已经唠唠叨叨很多了，但是我们的工作还有非常的多，非常的多啊！我现在算起来，我们大概还有20个重大建设是还在进行的，所以无论是今年年底或明年后年，花莲县其实每一年都展现它的不一样，每一年都不断的在越来越好。金赞奖讲座由花莲雕刻大师胡银禄老师所雕刻，成荣获行政院颁发的传承奖最佳奖项。此次无条件制作，肯定地方士绅为地方发展的努力。现场也颁赠金耀奖给部落经济产业发展协会总顾问施胜郎，感谢其力携手打拼。记者蒋方彦收风箱报道。